欢迎来到我的频道，这里是零比特，一个专注于分享计算机技术的频道。然后我每一期视频基本都会给大家提供一个事情的解决方案，一个成熟的，一个我自己实践过能够顺利运行的解决方案。然后我也会给大家提供方法论，以及这个方法之后的逻辑是什么。所以我的视频基本上都会分为两部分，前一部分会讲方法论，后一部分会讲逻辑。当然了，有些视频可能纯属是方法论，这个应该是比较少的。那话不多说，这是我第一个视频，以后呢我会放一个布景在我的视频开头，我真人也会出镜。然后今天呢，我就只在屏幕上给大家演示一个小问题的解决吧。有同学的 Steam 打不开，都会出现这么个情况，对吧？你账号密码输的都对，但是你就是登不进去，然后你就会怀疑是不是自己的网络出问题了。这个问题是 Steam 官方的事儿，这个与咱们无关。现在全国无论哪个地方，好像都会遇到这种问题。我为什么要弄一个照片给你们看？因为我的这个 Steam 它是好的，现在是能登上去的。我就在网上给你们找了个照片，为了给你们演示一下这个问题的情况。当然它有时候好有时候不好，我自己也经常遇到这种问题。那解决方法是什么呢？其实这个很简单，只需要一步，直接在你的 Steam 上右键找到属性，然后找到这个目标，在目标后面空格，然后输上英文的一个小红盖 TCP，然后应用确定，这个就是让它以 TCP 协议启动，因为它的默认呢是用 UDP 的。然后现在它的这个服务器，我们大陆是连接香港和日本的，然后他们两个服务器老抽风，然后我们就登不上了。他们威慑一直没派人解决好这个问题，所以我们现在用这种方法强制 TCP 协议，就是可以登进去了。我就不登了，这个是可以解决的。你们如果出现这样的问题，你们可以试一下。然后欢迎关注我，会给大家提供各种各样的解决方案，也会给大家提供各种各样的技术逻辑讲解。无论你是小白用户，还是会点技术的同学，你都可以关注我。我既可以给你讲原理，我也可以给你讲方法论，所以我的频道都适合你们。而且我自己呢也是喜欢钻研技术，我相信我们兴趣爱好相同，我可以给你们提供很多有价值的东西。关注我没错的，如果有什么问题可以在评论区继续问我。好，今天视频就到这儿。